一俗语说，贵州人辣不怕，四川人怕不辣，湖南人不怕辣，川菜和贵州菜可能更多的是麻辣，有一大部分的味道来自花椒，像麻婆豆腐、毛血旺等经典川菜都离不开花椒，而湘菜则是纯辣，依靠辣椒的辣味来烹饪菜肴，像辣椒炒肉、剁椒鱼头、二流洋蒸菜也属于湘菜中的一个小的菜系，也遵循无辣不欢的理念。大部分菜品也都盖上红彤彤的辣椒粉和剁椒，有些菜品还会盖上绿油油的小米椒，辣味十足。但浏阳蒸菜又能不同于其他湘菜系列，它也有很多不辣的菜品，例如香菇蒸鸡、粉蒸肉、水蒸蛋、清蒸排骨等，它们没有辣椒，但蒸出来一样是美味佳肴。浏阳蒸菜的菜品可以把带辣味的菜品适当减量或者不带辣，但不改变它原汁原味的本质。三现在全国各地的人们都开始慢慢的接受辣味，甚至有些地方的菜品的辣味程度快赶上湘菜。河蝶蒸菜的加盟店遍布全国各地，越来越多的人接受浏阳蒸菜的辣味以及区别于其他烹饪手法所带来的菜品的原始味道。就拿深圳来说，作为一个外来人口占绝大多数的大都市，深圳融合了全国各地的人群，四流洋蒸菜在深圳遍地开花，生意也是相当的火爆，这充分证明了流洋蒸菜适应性强。同理，全国各地都有湖南人的身影，基本上每一个湖南人都很能吃辣，如果在当地开一家正宗的流洋蒸菜馆，湖南人吃了那辣味绝对会有家乡的味道，从而带身边的亲戚朋友前来品尝。五，我们惯有的思维，湘菜就是靠辣取胜，其实湘菜的辣是体现它的大特点，浏阳蒸菜则包容湘菜辣的大特点，同时浏阳蒸菜能呈现的不辣菜品也别有风味。